主题曲《Memory》动人旋律虏获全球观众芳心。音乐剧《猫》2003年首次引进台湾，今年7月将7度登台开唱。剧传奇从1981年英国伦敦首演开始写起，凭借着动人乐章与猫咪们华丽活泼的肢体舞蹈，快速获得广大回响。2003年首次来台，台北千人场次曾一票难求，而累积至今，猫剧已经造访过台湾7大城市，突破150个场次，观赏人次超过20万，屡次改写演出及票房纪录。2023年再次来台，展开北中南及桃园4地巡演，其中台北场呼应20年前首演，再次重返台北国家戏剧院，同一地点再现猫剧魅力，对许多台湾居民来说别具意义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